大家好，欢迎回到宋说新语。五一假期啊，很多人都出去玩啊，但是有很多的灾害啊也不期而遇。在今天早晨的2点10分啊，广东省梅州市的大埔县在梅大高速茶阳路段啊发生了一个路面塌方事故。事故到目前统计啊，已经造成了19人死亡啊，应该有30多人还在医院救治。这个事故啊，就是继应该说在1月份云南的那个昭通的那个山体滑坡事故啊，造成40多人死亡。然后第二起呢，就是这个新余的那个店铺起火，造成39人死亡之后的第3大事故。之前啊是南京的那个火灾赔第3大事故，当时南京火灾呢是15人死亡，后来还有2个危重啊。那么现在直接确认的就是19人死亡，30多人还在医院全力医治。那这个事故啊，就是今年啊我统计的第3大事故，可能不完全统计啊。我们看一下项目这个发生事故的具体位置。发生事故的位置啊就在梅大高速，也就是所谓的梅龙高速靠近茶阳的这么个路段。那这个位置啊，全网应该说我是第一个标出来的。很多的这个他们的介绍什么的，有的是拿过期的图片，有的是拿其他的图片。很多人啊，甚至拿隧道着火的图片。一开始啊，我还真以为是隧道着火了，后来发现全是没有用的啊。就在这个位置，这个位置呢，一会儿我给你讲讲为什么我确认是在这个位置发生的这个事故。那现在啊，事故啊，死伤人的名单还没有公布。也有很多家属啊，因为当地下雨啊，很多时候入口的车牌也不清楚，正在找自己的亲人。这个梅大高速啊，就是梅州大埔高速公路，简称叫梅大高速。它其实是梅龙高速公路的一部分啊，从广东梅州市境内啊，连接梅江区和大埔县这么高速公路，它是国家高速公路网啊联络线泉州到梅州的高速公路的广东段的这么一段路。那梅大高速公路是从2010年开始施工啊，陆续的1期、2期、3期，一直到2014年12月30号，这个梅大高速公路2期工程啊通车。所以这个梅龙高速公路纳入了长深高速公路组成部分之后啊，梅大高速公路呢就成了新的梅龙高速公路的一部分啊，编号是粤高速 S12。所以很多报道的时候，有的说梅大高速，有的说梅龙高速，实际上是一回事啊。梅大高速公路呢，它是位于广东梅州段的这一部分啊，大概是线路呈东西走向。那么西起呢，就梅县的这个澄江镇对接的这个汕梅高速公路。那么这个发生事故地点就在哪儿呢？就在这个位置，它是在茶阳出口的往上2公里多的位置，就是在茶阳的休息区和茶阳收费段之间这么个位置。那现在呢，这个事故啊，就是救援呢已经基本结束了啊。这是山下呀有很多的这个车辆，我们看一下这个图片，你能看到确实是比较惨的。这是当时事故发生的现场。事故啊，这个发生的路段啊，就是塌方的面积啊并不大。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照片上啊，我标的一下，这个塌方的就这么一段，不到18米长，面积就是路面塌掉的面积180平米左右，塌掉的这一部分往下滑坡啊，就所有的车都是从这个地方摔下去的。那有人说，就18多米怎么就能60-70人啊，50-60人就摔下去了呢？一辆车平均4个人。实际上有的可能是面包车，第一个，第二个呢，有的也可能超载，另外呢，是不是还有失踪车辆也不好说，因为是在夜间啊，所以啊这个损失就比较大，后边看不清情况，也没法警示，掉下去的车它也没法向后边示警，所以就跟下饺子一样，扑哧就下去，非常惨的这么个事故。后来好在是有个老司机呢，涉险，他停住车之后呢，又往回开，招呼着车才停下来，才避免了更大的损失。那为什么我确定是地图上这个位置呢？大家可以看一下啊，我在这个照片上标的一些关键位置，我在地图上都找到了。第一个呢，就是它这个高速公路啊下边有这个维修的坡道
啊，这些关键点看到了吗？这个维修道路1这段，维修道路2，这2个道路之间的台阶，以及这些下坡的植物，还有这块空地啊，还有坡上的这个植物，以及这个路的这个弯曲度。那我在地图上呢，我也能找到类似的位置，大家看到了吗？这个图片比较清楚呢，是我用了2017年2月还是10月的一个照片，所以呢就看得比较清楚，相关的关键点啊都能在这个图上找到，所以我确定就是在这个位置发生滑坡，这就是我们视频里边看到的那个位置，就是我做的那个视频看到的那个位置啊，就这是在我取自高德地图的大概是在2021年的一个卫星图片上的这另外一个位置，看到这个图上看得也很清晰啊。那现在来说呢，就是为什么会发生这个事故？有人说是天灾，因为广东连下了几十天的雨。大家知道我正在做一个本来是广东广西这个龙卷风的这么个视频，在地图上也标出来了，还没来得及说呢就是这个事故就发生了。我觉得不是天灾大家可以看到这实际上是公路的一个护坡就是它依山建的高速公路嘛，是吧？那么左边我们图上的左边是靠山的这一边，靠高的这个地势，右边是坡下的当然是镜像我跟你说右边左右是镜像的，所以往下它是滑下这个山坡这么一个位置，就在图上的右边那位置。大家知道高速公路养护实际上是一个非常复杂、非常需要耐心，也是一个计划性极强的这么个工作。在当地持续发生了降雨以及部分山体滑坡的情况下，这个公路维护是不是到位，我觉得很难说但是发生事故了，那肯定是有不足的地方。所以现在国家的调查组已经到了广东要查这个事儿我特意因为公路这个维护什么的我是极其外行，所以呢我就找了一些这个图片我们看一下我找的这个图片不是找的图片，问了一些 AI， 我把它截成图片给大家看一下这是我问了Kimi Cloud、ChatGPT 以及通义千问做的这么一个问答，就是关于高速公路养护的这么问答。那这个问答里边呢还是讲的比较详细的。这是通义千问的，我问的高速公路养护过程中预防这个护坡的塌方的措施主要包括哪些？他讲就合理施工排水防水植被护坡边坡加固等等，还有定期监测与维护定期监测维护这个量是很大的。再一个就是坡脚加固相关的规范呢也列了一些包括 GTG 这个标号呢都是 GTG 什么的801 D30公路路基施工技术规范等等因为这个高速公路从修成到现在已经有10多年了这是 Kimi 这是 Kimi 给我找的这个关于高速公路养护的这么一些基本的常识和知识，他也引用了很多的法规，你看也是 GTG D30 2015版的公路滑坡防治设计规范。那公路滑坡防止的这个设计规范是干什么用的呢？就是防止这种事故发生的那么有规范的情况下还是发生了，到底是出现了前所未遇的几百年一遇的大水洪灾，还是其他原因，是吧？他讲的也是各种维护排水系统设计地质勘察风险评估监测等等等等。这是 Kimi 他给我的也是大同小异，是吧？我们再看下一个，这是 Cloud Cloud 给我的一个答复那么它主要分了几个阶段。 Cloud 说呢，第一个在设计阶段要根据你的地质水文条件合理的选择护坡形式，那么优化边坡的稳定设计，控制边坡的高度和斜率，做好排水设计。那在施工阶段，他说呢，严格按照设计和规范施工，保持工程质量，对塌方易发路段采取加固排水的防治措施。再一个就是合理安排施工顺序，避免扰动这个完整的边坡。那么在养护管理这个过程中就使用的时候更要定期检查护坡的完好情况，及时发现裂缝渗水采取修补加固措施，保持排水设施的畅通，加强植被护坡的养护管理。
对发生小型塌方的时候呢，要及时清理护坡，防止进一步扩大。它也是引用了 GTG 多少多少的这个公路这个生态边坡防护工程技术规范都是 Cloud 讲的还是比较全面的，从设计阶段、施工阶段、养护阶段，分别给讲的很详细。实际上在这里边确实是在这个梅龙高速就属于梅大高速施工阶段的时候，就发生过多次滑坡和事故不是一次是多次这是他的这个百科里介绍的。那这是 ChatGPT 的介绍关于公路滑坡应该注意的措施。他说高速公路的养护和安全非常重要，其中护坡、塌方预防措施是一个关键问题。那护坡、塌方通常是由多种因素引起的，包括自然因素，比如说降雨、地震，还有人为因素，比如施工质量、排水系统设计不合理等等，都提到了排水。那么可以采取这些措施。第一个就是斜坡的稳定性分析，就是在施工前要进行详细的地质勘察和斜坡的稳定性分析，以确保斜坡的安全性和可能存在的风险。第二个就是改善排水系统。第三个呢就是使用植被覆盖。第四个就是工程加固。第五个呢是定期检查与维护，依据的呢也是公路边坡工程技术规范、公路工程地质勘测规范。所以说这个你要说这就是天灾是吧？有它天灾的说法和道理，但是从我现在了解到的情况就是包括降雨量各方来说，愣往天灾上靠呢是很牵强的。如果一下雨就成天灾了，那就没有什么道理可讲了是吧？所以这个事情我认为还是有相当的在护理维护公路管理过程中的责任。这个我甚至个人认为和运城那个事故是有相似的地方，它的最大责任方肯定都是高速公路。那么为什么这么多的车都会在凌晨2点钟？按道理凌晨2点钟车应该少，因为五一大家想想五一怎么样？高速公路免费，0点之后是吧？很多车都上路。据说呢，发生事故遇难的人很多人都是福建人从这个医院就大埔县人民医院和梅州市人民医院反映的信息来看这两家医院已经医治的患者身份都已经证实，患者呢大多数是福建人因为从地图上大家可以看到，它是这个高速呢是从广东梅州到福建漳州的，过节回家看看，当然也有附近的村民。这就是关于梅大高速发生事故的这么一个情况。说实话，这个梅大高速确实是因为它途经是南岭的这个莲花山很多呢这个山岭是这种丘陵地带比较密集，我们做的这个图里可以看到而且呢这个沟壑纵横，地势也比较陡峻，而且呢山谷的地方也比较狭小很多还远离城镇，所以大型机械呢是难以发挥优势的，所以的施工难度和施工量都比较大。那么整个这个梅大高速全线的桥隧比例是 51%是当时广东省山区高速公路施工里边就是这个隧道和桥梁比例最高的。那这次发生事故的地方呢，其实并不是桥梁，桥梁倒是安全的，是在一个山坡上因为在施工期间这条路就多次发生过冒顶、塌方、渗水这种高风险状况。那这就是关于梅州高速梅大高速的这个事故的一个简单介绍。因为今天是五一，很多朋友都在外边玩那么做这个视频的目的呢，也是提醒大家要注意安全。那我在上一次做这个印尼硫酸湖这个有乘客坠落事件的时候，给大家提过醒，你去哪儿玩要先找找当地有没有治安的情况是吧？有没有什么当地特色的治安情况？比如说抢手机，这是上国外的比如上印尼、马来西亚，尤其是在印尼，可能在印尼这个巴厘岛说拿手机在路边待着，可能飞车党给你抢走了等等当然各地都有各地的特点。你像这硫酸湖登山的时候，你穿个裙子最后掉下去了，那你怨谁是吧？搜一下当地的最不利状况，它发生过哪些特大事故？这事故当然不可能发生到我身上是吧？因为这些事故都是有相当概率曲线的，发生在每个刻意的人身上的概率是非常低的。但是你知道了有一丝提防，你会更安全
这就是今天关于广东的这个高速公路特大事故的一个介绍。希望大家假期一定要注意安全。祝大家平安，再见，拜拜。